天是我表哥过本年的日子。表哥是我大姑家的大儿子，从小哥哥我还有表弟，我们三是一块长大的。一直以来，哥哥都是我们最好的表率，是我们几个当中最安静最稳重的人。小时候的我跟着他们两个男孩子跳墙、掏鸟窝、玩弹弓，这些都给我留下了深深的童年回忆。在此我想说，哥哥，感谢你的陪伴，给了我一个快乐的童年。成长的路上，感谢你的付出，为我撑起一处蔚蓝的天空。你永远是我最好的大哥。时光如梭，我们都长大了，希望我们都越来越好。大家好，我是吴英嘎。我现在呢在去我大姑家的路上，他们家大儿子就是我表哥今晚过本年本命年，我们这是按虚岁算的，25、37这样走的，他是今年25，所以今天晚上我过去帮忙。已经出来了，从刚才那个积雪的地方，再看看他们能不能冲过来。要是再误车的话，再去帮忙拉。他们出来了，我们继续赶路。